娘姐，我今天才缴完房租，我觉得我心很痛，我赚的钱几乎都拿去付房租了。是，对。那对于这部分，台联有没有相关的政策可以帮助我们租房的这群人？问对人了。这个现在中央政府呢也在补贴这个房租补贴2.0，那台联这次有提出了房屋补贴3.0的计划，就是说这3.0怎么来呢？就从地方政府，我们希望地方政府呢，在它土地重划之后的土增税，增加的土增税呢，可以把这个钱拨出一部分的，比如说30%以上的钱来专款专用。专款专用就是来补贴年轻人，补贴这个经济比较弱势的人，比较需要的人，或者是说他有比较多的小孩需要照顾的人，这样子政府呢一起来补贴，那让大家可以好好的生活，这样住屋就不会那么压力这么大了。